实在就是 SUM。 哎，那不是阿瑞吗？阿瑞，哎，建成啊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你哪边来的？哎呀，我上班呐。哦，A few moments later， 然后我带来这件乱八七车，这个就是胖子。啊，拍手拍手。好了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来带你来冠达汽车看车。好，等一下我请老板跟您介绍。哎，你好。哦，大哥，你放心，我们这里是全面性消毒。你想要看什么车呢？可是，我只有几块钱而已。但是户团有几万块，我开一台二三十万的车子可以吗？可以啊，那我们这边可以帮你协助贷款。你的需求是想要看小车还是说轿车呢？你可以，因为我想要一台二三十万的代步车，你可以帮我介绍吗？哦，可以啊，那我们二三十万的车子，那我可以推荐你说省油，然后在市区都会停车又方便的小车。那跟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的2011年的小鸭 Yaris， 那它在我们都会，就是都会啊市区方便停车，然后有省油，然后又保值的车种。看到里面的多功能方向盘啊，然后还有恒温那一些都有。那后面的话，它的座椅采六四分离，它的椅子它是坐六四分离的座位，使用起来都很方便。再来，我们看到前面的引擎盖，那引擎的内部的话，引擎最重要的东西有贴一个认证标签，那这都就是说有认证过的车都会有这些标签，然后加这个认证书。那大哥，刚才那一台你有看喜欢吗？我很喜欢。好，那这样我就跟你打个合约。好，实在就是 SUM。